导航，去贵州六盘水。正在为您导航去贵州六盘水，请系好安全带，祝您一路顺风。对，师傅，我不去了，你这隔音不行，太吵了，想睡觉睡不着。怎么可能会隔音不行啊？那响轰轰的，怎么行？外面顶着了，响轰轰的。哎，那个过来，过来，你来唱一首歌给他听。他说我们这隔音不行。好，就这样被你征服。这你别笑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这隔音哪里不行啊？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吧。哎呀，反正我感觉这是不行的隔音啊。怎么可能会隔音不行呢？你看，你看，简短的路，谁也狂会阳光。看到没有？隔音很厉害的。那再给你试一遍。就是不行，你看还有声音，哪里不行啊？有人传人，怎么隔音不行啊？啊？